我在西藏林芝露营地的附近小路上看到一个衣衫褴褛的大哥，他的神情略显憔悴，身边还放着一个垃圾桶。起初我以为他是一名拾荒者，当我走过去问他的时候，我才得知他是一名徒步者。他从浙江温州一路徒步到西藏拉萨，用时200多天徒步这一程长达4000多公里，只为寻找心中的信仰。哎，你好大哥，你是干嘛的呀？我看你在这待半天了。咋了？我是徒步了呀。你是徒步的？啊，是的呀。你不会告诉我你拉着这个垃圾桶徒步的吧？对呀，是的。你老家哪里人？我从浙江温州永嘉过来的。浙江温州？啊，是的。我靠，浙江人应该都很有钱的呀，做生意浙江人是一把手啊。那不是也有钱，也有没有钱。你说这东西负债了，我也开过厂。啊，你也开过厂子？对，开过厂，你负债正常的呀。付了多少钱？付了有100多个吧。100多个？啊，是的。你别看那些温州人有钱，你说你拽的那个什么开的豪车，他自己负债了，他也没有面子，他都不说。那老婆孩子呢？老婆孩子在那什么了，都已经跑了就把孩子上去了，他在那。哦，他在这呢。你是因为啥情况？怎么说话有气无力的？你是没吃饭还是怎么着？这2天也没怎么好好吃啊，反正就是那个没有钱买菜，反正刚刚去菜市场买点馒头菜啥的。平时也是自己做饭。大哥，您戴这个帽子跟西部牛仔似的啊，这帽子挺帅的哎。这个是剪的。剪的帽子啊？对，剪的，还有这些东西都剪的。这望远镜也是剪的啊？路边剪的。我的妈呀！人家扔掉的我都剪了。那您住哪儿啊？您徒步的？我住在桥下面，本来这边雨季多。这边雨季多。雨季多，我那个帐篷不防水就漏水了。帐篷漏水我都只搬到桥下去住。跑桥下住了？你住那地儿离这多远啊？那不远，就是前面到的。多远？您带我过去看看呗。行，可以。走呗。我帮你拉了吧，我帮你拉着吧。我帮你拉。我靠，你这挺沉啊，你这东西。慢点，我自己尝。行，你脚咋了？脚走累了嘛，这几天做徒步有点累了，骨骼也烂了。我的妈呀！你看你这衣服上造的全是油点，造的埋了吧嗒。你出来多长时间了？我出来大概现在算起来也有200几天。200多天。200多天。从浙江那边一点走过来的。对，就是推着我这垃圾桶里边东西多，有的放到桥下面。走了多少公里啊？走了有4000多公里。4000多公里。我靠，你也太厉害了！那你今年多大了，大哥？我80后。80后今年也45了。今年我是属猴的。啊，48岁了。 48岁了。我45说错了。45岁了。我40。那你这出来徒步了，那家里人能理解你吗？他也不理解，孩子不理解，前期吧，反正他也不管。就是我家父母吧，就是他也不知道，以为我在外地做生意。还以为你做生意呢。他知道你负债了吗？不知道，不能跟他说。是孩子也不能跟孩子他们说，影响他上学啥的。前妻现在改嫁了吗？他都跟他同学跑了，他不是。跟他同学跑了。跟他同学跑了，不是说我不要他，他都跟他同学跑了。他是看你这个生意失败了，然后就跟他同学跑了。不是也有关系吧？反正本身就是。女人嘛，怎么说呢？你经常男人不在家，你说你当时因为是忙着事业，疏忽了这个老婆这一方面了。这你说只有你一负债，啥都是那什么了，哥们也不怎么联系了。那你辉煌的时候，身边朋友多不多呀？那你说春天，你又说过来，又是喝8+1的啥的，你说挺多的，来经常来玩。你说这一负债了，你说都离我远去了。树倒猢狲散是吧？对。特别现实，太现实了。那你是为什么选择出来徒步呢？我最后有个哥们跟我说，他说我不寓意了嘛，寓意了之后就是他说要我出去上行，说我最后就是选择了318去拉萨净化心灵来了。净化心灵啊，对。那你这出来这么长时间了，200多天了，这心灵上也有一些改观吗？基本上差不多，我已经到达拉萨了，心灵上基本上都想通了。已经去过拉萨了。去过拉萨了，现在就是往回走嘛。准备往回返了是吗？对，我现在就心灵上就是挺好的了，感觉挺好，就是那个重新做人，重新那个创业。重新创业了。是。拉萨跟你说真的能净化心灵，陶冶情操吗？是的。真的能让人找回自我吗？你要不信你去到拉萨你看看，只有走在高海拔上面。你就什么也不想了，之前的事你就是全都是
烟灰云上了，就是那个基本上就是属于一个很清静的地方。我也听别人说过，拉萨是一个让人缺氧但不缺氧的地方，能养生的地方也是。你说这个东西说让人忘记烦恼，就是说让人就是忘掉一些不开心的事情，这玩意儿我不认可，因为你知道为啥吗？因为西藏这边是一个高海拔地区，因为海拔高让人大脑缺氧，所以说呢，就有些事情就不愿意去想了。可能就是说有些时候就是懒得去想了，所以说就是有了他们口中所说的什么忘记烦恼啥的，只是说咱这边高反应缺氧了。挺好，我感觉挺好的。现在我也振作起来了。要不是咱们下去吧，我把。你在哪儿？下边吗？就在这个洞里。这下边不是一个水沟吗？水沟我这边有。先把垃圾桶搁这儿。这不会有人往里给你扔垃圾吗？或者给你拿走？不会，我这上面写了不能那个扔垃圾。啥呀？我这不上面写了吗？不能倒垃圾啊！不能倒垃圾啊！对。好家伙，大哥你啊，这个是我的战车，不能往这里都倒垃圾。行，那我下去看看呗。锁找不着了，本来我平时还锁着呢，这是吧？我还锁着了。把锁子给丢了。锁也丢了。哦，行，我给你搁这儿吧，没人拿是吧？没人拿。行。哎，我靠，你这坡够陡的呀，大哥。我有的时候我都摔过，小心点。哦，行。好，你小心。OK， 你先下，我靠，我这儿。你熟悉这个路啊？就在这下面。哦，就这样。行。你在哪儿呢，大哥？哎，在这边呢。我靠，你这太陡了，你这。那个什么，你小心点啊，慢点。行。哎，过来，慢点。哎靠！哎，小心点，慢点。来，过来，我。哎呀，这不行啊，慢点。哎。我靠，大哥。不好意思，大哥，把你这帘子给你弄坏了。没事，没有事。哎呀 ，OK， 家人们，刚才出了一个小插曲啊，大哥住这个桥下边，这边上就一条臭水沟子，里边这个泥都是臭的，刚才不小心摔进去了。大哥住这个地方挺宽敞。我靠，你这麻雀虽小五脏俱全啊，大哥，你不说你徒步的吗？对呀，徒步了。你徒步你是不是在这安家了？这是有的路，就是在这我有个20来天了，我就是一边路就是捡的东西，就是这边不是这些被窝都是人家扔掉的，烂被子都是你捡回来的。人家那边有个卖咖啡的，好像那些东西都扔了，他们好像回家了，东西都扔给我了。哦，这都是你一点一点捡过来的呗？都捡过来，路上一边捡的是他们扔掉，这边离的营地近。他们有自驾游的东西，都是扔掉，他都不带了，就是扔掉的，我都捡过来。哦，然后你就在这儿住了？对，在这住了。就你自己一个人吗？这桥洞下面现在住了？是我一个人。就你自己？这还要做的东西呢？平时也是自己做饭？对，自己做饭。哦，这都多长时间了？这都好几天了，就舍不得扔，就是那个能吃的。这个卡式炉也是朋友送的。这是别人送的？就是那个他看我可怜，我天天烧柴火嘛，他给我送那个卡式炉啥的。用水也是上那边拎去？上卫生间？水上面卫生间也有，这边绿化带里头也有。绿化带里边有水。绿化带里头去那个接点水。平时反正也是自己做饭是吗？对。那后边怎么还有蘑菇呢？那个是蘑菇，我采的，有的时候就是没有钱了嘛，我上山去采点蘑菇吃啥的。我靠，你这蘑菇你能分得清有毒没毒吗？都说那个赞助人教我了，他说的你要是熟悉的你就采，不熟悉的就不要采了，就是那个那些有几样认识的我就采了。回头捡完这个蘑菇，你让这个懂的人帮你分辨一下，别吃了坏肚子怎么着的。是的，他里边他说要我多放点花椒啊、大蒜啊啥的，他说炒就没事了。是吗？是的。那你这平时日常开销你是怎么解决的呀？日常开销有的时候还有那个好心人给我送的。好心人给你送啊？给我送的饮料，又是给我送的菜，这边还有辣椒。辣椒都是好心人给我送的。这西红柿都是别人送给你的？送给我的。那你要准备在这待多长时间了？看看吧，这边都是雨季过了吧，这边现在雨季了，路上也不安全。不安全我就看看这雨季过后，我就再开始走了。接下来是往回走是吧？对，往回走了。那你这身上现在还有钱吗？没有啥钱呢。那什么吧，我给你拿100块钱，你拿着吧。不用，没事，你拿着吧。那谢谢了，谢谢。对，我这儿也不富裕，然后正好有100块钱现金，我说你拿着吧。行，谢谢。行，然后呢，我就不打扰你了。好的。祝你越来越好，行吗？好的，谢谢大哥。然后呢，刚才我也把你这个东西给你搞坏了。没事，那个我一会儿我就是那个定一下就行了，就都是我自己放的，自己定。行，那你在这儿注意安全，行吗？好的。OK， 我走了，我走了。那我
出去慢点，小心点，小心点。行，OK 了，那我走了啊。好的好的，OK，大哥加油啊。好的，OK。